中国发布新型龙系列运载火箭，每公斤载荷控制在0.5万美元以下，争夺国际市场。为何有人说龙系列火箭有些眼熟？近些年，我国航天取得世界瞩目的成就。一直以来，我国航天发射任务都是以长征系列火箭为主。不过，随着太空任务不断增多，我国长征系列运载火箭已经难以满足频繁的发射需求。但在近日，我国航天又传来一个好消息，往返太空的航班又多了一个。但有网友说，看着似乎眼熟。据央视报道称，中国长征火箭有限公司发布了我国最近龙系列运载火箭的研制计划和未来发射规划。该系列运载火箭主要满足国内外日益增长的商业发射需求。这一系列分为捷龙固体商业运载火箭系列和腾龙液体商业运载火箭系列。捷龙系列包括捷龙一号、二号、三号三型固体运载火箭，还有捷龙 S 亚轨道运载器。捷龙一号已经在8月份率先一箭三星实现首飞，距地面500公里，太阳同步轨道载重能力不低于200公斤，捷龙二号运载能力不低于500公斤，预计在明年实现首飞。捷龙三号运载能力将不低于1.5吨，预计在2021年首飞。还有个新成员，捷龙 S 亚轨道运载器，最主要为高校、科研机构等提供技术验证服务。而腾龙系列将设计为具有可重复利用能力，承担中大型载荷发射任务，预计在2021年首飞。据统计，到2020年，全球约有5000到6000颗低轨卫星等待发射。除了火箭性能，价格更是决定因素。龙系列运载火箭力争将每公斤载荷控制在0.5万美元以下，这比 NASA 和 SpaceX 价格都要低得多。值得一提的是，对于这次龙系列运载火箭，却有网友说很眼熟。很大问题在于，捷龙一号发射时跟传统发射方式有很大的不同，其采用4级固体燃料发动机，车载冷发射，看上去就像白色的东风导弹。并且真正说起来，东风系列不就是带弹头的火箭吗？对此，有网友表示，可能是为了消化快过期的东风导弹。难道真的是东风的下岗再就业？真是物尽其用。